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2025年的1月7号。今天的经文是诗篇72篇，但以理书第2章第1节到19节，以弗所书第4章17节到第5章第1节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真理的生命。旧约时期的记载有2位圣经人物对于梦境的解释是非常厉害的，或者是说有2位国王很会做梦，但是在他们的国内呢，却找不到任何一个人能够解释他们的梦境当中的意义。这2位王，或者我们应该思想的是早期的国王，都将梦境当成是他们自己的神明的启示，也更是因为他们在国内找不到真正有上帝智慧的人可以来解梦。这些梦境是要让他们进入到一个新的境界、新的生命，或者是预知将来的景况，可以有所准备。至少这些国王是这样认为的。今天的经文但以理书第2章第1节到第19节记载了巴比伦王尼布甲尼撒王的梦，他深受影响而得不到解答，非常的困扰。圣经记载说，尼布甲尼撒王在位的第2年，他做了一个梦，这个梦使他的心里烦乱，不能入睡，因此他派人召来占卜家、法术师、巫师、占星家等为他来解梦。当他们都来到王面前的时候，王就对他们说，我做了一个梦，心里很烦，我要知道那梦的意思。他们用亚兰文的话回答王说，陛下万岁，请把梦告诉我们，我们好为王解释。王说，我已经决定，你们要把梦告诉我，然后解释梦的意思。如果不能，我要斩断你们的4肢，并且使你们的家成为废墟。如果你们能够把我的梦说出来，并且解释梦的意思，我就奖赏你们，加荣誉给你们。现在把我的梦说出来，解释给我听吧。他们再次的回答王，就说，请陛下把梦告诉我们，我们好为王解释。这时候王怒喊，我早就知道你们想拖延时间，因为你们知道我已经定义，如果你们说不出我的梦，我只有一个办法对付你们。你们彼此串通，想欺骗我，以为时间可以改变情况。现在快把我的梦说出来，我就知道你们真的会为我解梦。他们回答，世界上没有人能够把陛下所要知道的说出来。从来没有任何一个国王对占卜家、法术师或是占星学家这样要求，即使是最大、最伟大、最有权力的国王也没有过。陛下所问的实在是太难答了，除了神明，没有人能够回答。可是神明并不住在人间啊。王大发雷霆，下令把巴比伦王室所有的顾问都处死。于是王的命令发出，要杀全体的顾问，包括但以理和他的朋友们。但以理去见那奉王命令执行处决令的侍卫长亚略。但以理婉转地询问了亚略，为什么王要这样的严厉
命令，亚略就把事情的经过告诉他。但以理立刻向王请求宽限，好使他有时间为王解释那梦境的意思。然后但以理回家，把事情的经过都告诉他的朋友哈拿尼亚、米利沙和亚撒利亚。他要求他们向天上的上帝祷告，求他怜悯，启示这梦的奥秘，使他们不至于跟其余的巴比伦顾问一起被杀。当天晚上，但以理在异象中得到奥秘的启示，因此他颂赞天上的上帝。这是外邦不认识上帝的国王之作为，在无法得知答案的时候，他就要用非常激烈的手段来处置人，杀死人。保罗给以弗所教会基督徒的信，以弗所书第4章7节到第5章的第1节里面提到，基督徒的新生命必须活在上帝的真理下，要穿着上帝创造以及基督复活的真理生命里，因为我们是属基督的。经文当中保罗这样说，我现在奉主的名郑重地劝告你们，不要再过着像外邦人那样的生活，他们的思想虚妄，心地黑暗，跟上帝所属的生命隔绝了，因为他们全然无知，刚愎自用，他们丧尽了羞耻之心，纵情之欲，无拘束地做各种败德的事。但是你们从基督所学的却不是这样，你们无疑听过他们的事，做了他们的门徒，先学到耶稣里才有的真理，那么你们就要脱下那一向使你们生活腐败的旧我。那旧我是由于私欲的诱惑而腐化了的。你们的心思意念要更新，要穿上新我。这新我是照着上帝的形象造的，表现在真理所产生的正义和圣洁上。所以你们不可以再撒谎，每一个人必须向弟兄说诚实话，因为我们都是基督身体上的肢体。你们若发脾气，不可因这脾气而犯罪，也不可生一天的气，不可让魔鬼有机可乘。从前偷窃的，不可再偷窃，要靠双手诚实工作，才能够帮助贫穷的人。不要在言语上伤害别人，只要说帮助人、造就人的话，使听见的人得益处，不要使上帝的圣灵忧伤，因为圣灵是上帝拥有了你们的印记，保证上帝释放你们的日子就要来到。你们要除掉一切的怨恨、暴力、愤怒，不要再渲染或毁谤，不要再有任何的仇恨，要亲切仁慈相待，彼此饶恕，正如上帝借着基督饶恕了你们一样。第5章第1节，既然你们是上帝所爱的儿女，你们就必须效法他。基督徒的新生命不可因为自己不喜欢，就要把人毁掉，伤害人。在真理的生命里面，要以基督的爱来彼此对待，要效法基督的爱，彼此饶恕，彼此相爱。诗篇72篇，再请弟兄姐妹自己来研读。恳求上帝帮助我们领受新的赐福，追求属上帝的生命品质，有基督生命的样式，就是真理的生命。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们。